阿妞你好，我是小花，欢迎回来我的频道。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关于我们预先知道的草原奇境的晨曦喜羊羊的活动哦。好了，我们在今天啊，我们上线了新的草原奇境的活动。之前大家看过了晨曦灰太狼那个手套，真的很漂亮，也很帅气哦。那我们又迎来了这个喜羊羊的活动，这跟我们之前知道的巴拉小魔仙是一样的，他们的获取价钱上其实有一些小小的差别，就是它会便宜了一些些，那获取方式还是一样的。那在我们台服会不会上线呢？大家会有这个疑问呢？只要巴拉拉小魔仙会上线，喜羊羊就是会上线了。为什么呢？又是一个版权的问题，他们的版权都隶属于内地的部分呢，不像大话西游的版权比较杂。好了，我们现在看到是它有这个狼的变身动作，有它的爪爪，有衣服啊，那我们就进来看一下。那你首先进来的时候呢，它有一个这个免费的次数，我们先看一下说明哦。它的为期跟巴拉拉小魔仙一样是3个月，那我们都会有一个首次角色免费抽，还有首次十连抽有5折，就是消耗原来需要10个草原的灵音，但只要5个就好了。那抽满次数你看90、30、90、160、240、350跟520次可以获得一次满轮的奖励，每个角色是限领一次。好，我们再注意一下神秘星石大礼哦，是说拉满520次保底会有4个的我们的那个草原领音，诶，你叫草原领音吗？还是幻石？应该是星石，幻彩星石的部分，这是规则的点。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紫色的呢，诶，这个叫初阶铃铛、中阶铜铃、高阶银铃还有稀世精灵，这是幻彩星石，换我们的时装了。好，这个就是我们抽到，诶，这个高阶星它可以兑换，我们抽这个的时候呢，可以获取这个额外的东西，也可以获得这个。那获得这个能获得我们的星石去兑换东西，哪里兑换呢？在这里。然后这个是我们的幻彩星石，可以换到我们的喜羊羊的衣服啊。我们在这个，我们给大家看一下影片的部分。昨天如果你没有看我上线的影片的话，来看一下，我们来看一下时装的展示。那看完时装的展示呢，大家有没有发现城南真的赢麻了？城南的这个时装又是白发，特别像我们第一季天衣会选的那个五爱听兵的，不是五爱听兵吗？是那个头发啊。那我们的丑女跟萝莉就是粉红色，算粉紫色的头发，所以城南而且时装超好看，城南这个是必拉的好吗？这个必须要。然后这是我们灰灰的爪子，使用后获得脚印，就是这是永久的。只是我会不太推荐大家去拿这个爪子哦。如果我们真的上线之后，那是因为啊，就是我们如果魅力值够高的话，你有很多脚印啊，那个脚印就跟你像蓝色的猫爪变成黄色的猫爪一样，我觉得还好。那换新券的话，就是基本上根据现在上线的几率，最高就是5个幻彩星石，就是这个，对。你要额外再多换这个不可能，但它这个换星券真的很多。那如果你刚好抽到5个，然后刚好换这个，应该不会去换高级天鹰令吧？换星券，哎，不一定啦，看各自的需求。好，也可能会抽到更多，它只是有保底，保底最惨是有4颗，就换这2个。好，我们要抽到星石的部分，就刚才说那个高阶的那个，能换到就是它的尾巴，这个是尾巴，然后耳朵，还有天舞紫刃流萤。我们那时候已经上线了紫刃流萤的新的这个神兵哦，就是。
超 OP， 打论证也好，打帮战也好 OP， 然后特效真的还有孔雀翎，还有我们的正派的棋子，大家现在应该在我之前的影片有看过，现在已经有到五个棋盘了，所以我们五颗，如果尤其是大佬们，就是高阶的玩家，大家都需要用到正派的棋子，但是越多越好啦，不然怎么够用呢？对不对？好了，那我们现在还有这个炉子、大铁，还有天四，然后和氏璧，大家可能不太知道，这个和氏璧是我们新的神兵，然后天涯传奇自选令，我们之前自选令只到这个千人千面啊，后面还有一个新的朱邪啊，这是我们的那个耶律观音奴的那个神兵，然后神敏图子的、啊、这个大家应该都认识，这个很多了。好，还有这个染色剂，这个染色剂是染粉红色头发、粉紫色跟我们的薄荷绿的头发，我们目前还没有上线。新神竞彩礼盒、玄和幻身礼盒，这个应该大家都不陌生。江湖治疗，下面这些都是比较碎碎的，如果你有抽到的话，有多余就可以兑换了。当然要换这个话是有价值最高的部分，只是今天跟大家稍微小小的讲一下，因为在台服如果会正式上线的话，我们会额外再拍影片来跟大家分享我们这个抽取的实录啊。对，到时候不知道应该打劫谁，我要被揍。好了，我们看到奖池的预览呢，这我们在抽的时候呢，然后我们刚才已经看过这个奖池预览，对不对？随机能抽到，然后能白嫖免费。那我们先来看上线次数是800次，所以就不要超过。那我们获得这个灵音礼包呢，它是有天赏的，这个部分的储值是完全不算入雷储的。我知道大家在玩青龙秘宝跟四海争奇的时候应该有这种感触哦。好，它这个是分这四个档位，我们一般台服上面只有三个档位，就到这里啦。那为什么不出四个档位？我还觉得这个挺好的，可能是因为内哦，我们的内购是没有648的，就是手里的这一步5633，有啊，我648，我数学不好了吗？4520156，对啊，我们有这一笔啊。但是我们上线会不会出这样我不知道啊，但出这样好，有天赏，然后有这个灵异礼包，要购买这个灵异礼包了。然后那这个具体的部分呢，我们到上线的时候再跟他说到底要买多少啊。今天只给大家介绍，我们30次呢会有个奇趣的喜羊羊，然后90次按到90次会有他的这个头框，然后气泡到 Jim 呢会有这个草原奇境的一个，是我们一个天舞，还有一个是他的变身，就是会有加魅力值然后变身，我们在影片当中有看到了，还有特殊的背板跟这个幻彩星矢，就是这个会有必须拿到一颗，有没有看到？然后这个就还是一样是变身，他总共有四个变身。哦，没有，他是两个变身，你要拉到满才有两个变身。好，被揍。好了，那是染色剂啊，这是拉满520次啊。他们就是如果你只是纯粹拉衣服的话，基本上根据我们的历史，如果你只是纯粹拉衣服的话，你只要拉到大概就是350个左右保底啊，就拉到350次。这个的价格是1万出头，12000新台币左右，不含代储，如果有打折扣的话。它比巴拉小魔仙便宜，因为巴拉小魔仙衣服是有16000，当然因为巴拉小魔仙它有代级，这个是没有的。好了，我们来免费点一次，我点好啦，这就是白嫖没了，白嫖就是这样的。那我之前巴拉小魔仙还有兴趣去拿了它的图标，这个是没有啊，因为我觉得没有特别好看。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世界的头框的部分啊，就是我们来最后看一下头框，我觉得帮派里面比较快哦。这个就是喜羊羊的头框，我刚重开过帮派聊天记录都没了。好了，那我们就去气泡框里面看一下，不想看火。然后这个看到没有，就是这样，它的气泡就是很童趣，很有彩虹的感觉，但是没有非常的绚丽哦。如果你特别喜欢收集这样的头框跟气泡，还有包括背板，它的背板倒是不是很特别啊，不像我们那个兔年那个兔子比较大了。好了，以上的部分呢就是关于我们的这个草原奇境的这个活动的资讯先知，因为会不会上线呢，最后要等到巴拉小魔仙上线了，你就知道喜羊羊在等我哦。这个城南真的很帅。好了，我是小花，希望今天影片对你有帮助，如果你觉得我影片对你有帮助的话，可以帮我订阅分享按赞吧，并且开启小铃铛，那么我们的下个影片再见啦。